你别一口一个嫂子，叫姐就行。哎，好嘞，姐，姐能回来了。去吧。我走了，姐。这么大个人了，以后内衣自己洗。洗衣服的事怎么不说啊？我也是刚看着，你就是瞅一下啊。你跟你哥一样了，你说你妈为什么不生个女儿呢？啊！你干嘛？喂！叫啥呢？你给我出去！你干什么？叫啥呢？别瞎说！他在叫你这。你再这样告诉你哥，没事的，不会怀孕。吓死你！快！姐，对不起，姐。姐，我收拾半天还没收拾完，都几点了还不做饭，要把人饿死吗？妈，你回来了。哎，我的床单不是刚换过吗？嫂子就是勤快。哥，我去做饭了，嫂子饿坏了。去吧。燕燕，别累坏了，该休息时就休息。滚开！姐，我给你做好吃了，你给我闪一边去！姐，你怎么知道这样？姐，你也要闪？喂，干嘛？就这，这，这都心烦意乱。闪开！姐，姐，我走了，姐，姐，你收着。姐，你都走了，待会儿别忘锁上了，姐，姐，姐。什么姐？来，我是不是比我哥强？是不是？那姐，你是不是真喜欢我？那你刚才那么配合我？什么呢？赶紧走！你玩呢，我真喜欢你。赶紧起来吧，我跟你说什么话？停一下，听到没？停一下。
天哪！